我是公共列车的110年，110年6月14号，然后台北站、台北站9:05，出发就是2008次，就好像让激昂的2.5小时开始。8.1以及2.1都是这样三线，来往嘉义的用8.0、8.25的车王，来台北站要关闭车门。关闭车门。